裴大人，草民实在不知自己犯了什么罪。是呀，裴大人，十娘一直都在潇湘梦，这怎么就成了大理寺缉拿的要犯了呢？花姨的意思是在质疑我们大理寺的断案能力了。草民不敢。我们查到这杜十娘和京都一起有名的盗窃案有关，所以今天我们非带她回大理寺不可。十娘，你快如实交代呀。花姨，我真的没有。你放心吧，如果能够洗清嫌疑，我们自然会放你回来。走吧。果然是狄公主。你认识我？花姨把你的画像给了我们所有武妓，让我们小心些。如果看到你来，一定要提高警惕。果然啊，连深宫里面都有你们的人。你最好告诉我我们想知道的，我可以派人安然地把你护送出帝都。好吧，你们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画骨香、潇湘梦、徐家，还有你们的真正目的。既然你们都知道徐家的事儿，那证明你们知道的也不少。所以你说的话是真话还是假话，我们都能分辨得出来。我既然愿意说，那我就不会说谎。十年前徐家大房二房争夺族长之位，最终大房徐松柏胜出。他对徐月柏和他争位的事情耿耿于怀，所以处处为难二房。徐月柏只能另寻出路，否则一家子都得饿死。所以说徐月柏就开始和潇湘梦合作，用画骨香敛财。等等，你说十年前？拿本朝来说，画骨香始于十年前，盛行于三年前，复燃于一年前。十年前的画骨香虽然只是在江湖中流传，没有闹上朝廷，但徐月柏却也在那个时候赚了不少，否则他不会直到今日还不放弃。那你知不知道潇湘梦或者徐月柏手里有没有什么可以证明他们犯罪的证据？花姨的房里有一个秘阁，里面放着一本账本，记录着画骨香近十年来的销售。